好，我们现在这个小米11 CPU 已经安装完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做开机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机之后有看到说它是有这个有这个密码锁的有密码锁。那我们在做这个密码锁的清理的话，一般只需要用到我们的 recovery 就可以进行清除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一样先进 recovery 给它做数据的清除。你只要不是 OPPO、vivo 的话，原则上它都可以直接进入这个recovery 的模式，给它做数据清除。不对，这个是 Facebook。这台小米11音量上键加电源键。好，我们进来这个主系统之后，这边会有一个清除数据，清除数据，那我们就给它选择这个数据清除，这按音量键，然后有一个清除所有数据，然后给它点选确认，让它全部资料给它全部清除，好，清除完成之后，我们给它直接进重启，立即重启。重启还是时间比较长一点，那可能在清除它的一个数据，我们先给它等一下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重启完了之后，我们给它开始做启用。
哦，然后它跳出了一个装置已经绑定的这个东西，就是它现在不让我启用。哦，它这边要求我们输入这个小米的账户，就是说没有办法使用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来做小米锁的清除哦。那我们先拆硬碟，好，先拆硬碟。好，我们现在硬碟放进去之后，我们来读取它的一个分区参数。那我们这边一样，重要参数不要勾选哦，然后这边版本也可以不读取。当然，如果你不确定的话，其实你可以把这个勾起来，其实也没关系。那如果勾起来它有错误的话，就把它取消。哦，那如果勾起来这边会显示它的一个相关的版本。哦，那这是安卓12版本，小米13版本。好，那我们好了之后，我们只备份几个参数表吼。好，我们是账户所处理哦。那首先第一个，我们只备份这个指纹，然后 LUN5的1跟2，哦，数据确认体的1跟2，哦，这两个 A、B 区的把它备份起来。好，就备份这3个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直接给它做保存。保存完之后，这边就可以中断。哦，中断之后，我们确认一下我们的文件，这个怎么这么多？我再删除一次，我再备份一次。我们要重新连线。好，我们再一次。那个指纹，然后5区的1跟2，哦，数据确认体的1跟2，3个备份起来就好了。哦，备份速度其实很快，这文件都不大。好，那我们这边中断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对，这边总共会有3个文件。哦，3个文件都准备好了之后，我们把这个666把它打开，这是一个辅助工具。哦，打开之后呢，上面有一个工具箱选项。哦，打开之后这边有一个小米高通文件制作。那如果你刚刚有刷机之类的，先把 ADB 占用清除掉。哦，清除完成之后，打开小米高通文件制作。好了之后呢，这边有写它一个数据器参数的修改。那我们先点选第一个，然后手动确认文件，确认，选到数据器1。哦，它会选文件制作完成，然后这边会跳出来，然后我们再来选数据器2。哦，然后文件制作完成2，然后指纹数据参数的修改确认，然后把备份出来的指纹参数
确认，制作完成。那这边就会有写入3个文件。哦，那这3个文件呢，就是我们待会要用到的。我们先把它复制出来。好，那我们666就可以把它先关掉了，然后再重新把我们的美杜莎进行连线。哦，连线之后呢，我们打开分区参数表的位置，把我们要写入的开始进行写入。第一个指纹打勾，然后点选中间这边。哦，这边有个打开档案，点选之后，把我们刚刚备份出来的参数，哦，也就是说我们的文件，好，我们现在选第一个指纹嘛，LUN0的位置，打开，哦，这边会挂载进来，然后再到后面有一个数据器1跟数据器2，数据器1，数据器2，哦，这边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点选写入分区，写入，好。3个写入完成之后，我们这边就可以直接断线，然后我们待会就装机哦，装机测试。好，我们硬碟写完了，我们一样哦，先装机，好，我们侧开，好，然后我们一样开机。好，那正常来说，我们直接装上去都可以直接开的哈。哦，你只是写那个几个参数的话，基本上都是直接开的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它已经到这边了，有没有？好，我们就现在就直接进来这里了，有没有？你看，我们给它做快没电，我们给它充一下电。好，有没有？现在直接进来了，有没有？然后同意，然后 SIM 卡这个直接给它跳了，直接跳过去。好，网络我们一样跳过去。Google 账户锁跟小米锁是不一样的哈，这个账户锁跟小米锁是不一样，两个是不一样的锁。然后一样跳过，设定完成。好，然后我们等一下，好，等一下。这还有一个小米的那个，应该说小米的锁现在是过了，不过我们还有另外一个 Google 的账户锁，真的是，所以我们还有等于是还有一道锁要去处理，这道锁现在没有，还没解。哦，所以看到没？这只手机有这个 Google 账户，所以我们还要再解 Google 锁，哦，Google 账户锁。那我们待会再来跳一个 Google 账户锁，哦，看一下。
哦，我们刚刚碰到的问题是说装上去之后是不是小米锁没有了，但是又跳了一个 Google 的账户锁。哦，这个时候你不要去联网啊，你一联网又锁机了。我们这边一样哦，其实这个步骤在刚刚就可以先做哦，只不过我做一个范例哦，所以要给各位示范一下。那当然这边的话，我们一样先把硬碟再拆起来上烧录器嘛。哦，那因为它已经连到网了，所以我们要再重新把这个我们刚刚制作出来的几个分区再重新写过。哦，我们再重新写入一次。然后两个参数，1、2，好，这边一样再给它重新写过一次，哦，这个没有变，哦，那不过我们这边做完之后，我们还要多做一个步骤，哦，我们到这个选项这边，一个修复选项这边，有看到一个重置设定，点开之后有一个重置账户锁。哦，重置账户锁。好，那这个其他的功能我们以后会讲到。哦，大家使用的时机不太一样。哦，那我们先看这个，我们按重置点选，哦，这边跳出结束完成之后，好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给它做这个断开。好，那我们再重新装机测试。好，我们刚刚把 Google 的部分处理好了。哦，当然我们又全部重写了嘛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再一次开机，哦，看一下跟刚刚有什么不一样。那我们的处理的方式有很多种哦，在我们课堂中我们可能都会提到，哦，就包含除了这个小米哦，然后还有 vivo、OPPO，然后华为的鸿蒙，然后以及这个还有我们台湾比较常见的这个华硕、HTC 哦等等哦，以及这个 ROG 系列哦的一些的故障处理方式，然后账户锁的解除等等哦，诸如此类。哦，这个方法不是通用的哦，哦，每一个应用到的东西不太一样。哦，那我们现在进来，我看没电，我先插个充电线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进来，我们看一下跟刚刚有什么不一样哦。哦，我们再重新直接给它进行启用。好，继续，然后同意。这个 SIM 卡的部分我们就直接跳过，继续。哦，然后这边我们也跳过，不要理它。这个是档期也是，好，这边更多，好，直接进来，跳过，继续，然后继续，设定完成。我们稍微等一下，这个有点烫。那我们等它跑一下吧，可能要跑一点时间。这是好了吧？哦，好了，那么我们现在就进来了。进来了之后，我们还没有全部结束啊。
这个是一个国际版的嘛，所以才会有 Google 嘛，对吧？一个国际版的才会有 Google 的服务嘛。哦，一般如果你是中国大陆版本，基本上就是小米所哦那边我们搞定就可以了，一个国际版的。哦，那我们现在跑的是这个安卓13的一个跟着小米13的版本，它是一个安卓12哦，一个12哦12的。这个时候不要联网哦，这个时候联网会反锁哦，所以我们还要再多做一个 VPN 哦，一个挂 VPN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们这边就先不讲哦，主要具体我们这边处理完就可以了哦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整个流程算是跑完了。好，那当然在我们课程中，我们还有很多其他不同机型的一个处理的状况，包含这个硬碟有问题啊。哦，不光是只有这个账户所的处理啦，哦，还是有蛮多的。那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到时候可以报名一下这个我们的安卓的一个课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